这个手套被撞掉了都还能够处理，真的是一绝啊！哇，罗干丹啊！左外野反方向的飞球遭到于德龙的接杀，比赛结束。这场比赛，拉米戈桃园队是以5-2三分之差击败了义大犀牛队，拉米戈桃园队是终止了3连败，而至于胜利投手则是曾兆豪，他拿到了第9胜，也终止了他个人的2连败。败战投手呢，则是尼克，他吞下了第3败，也终止了他个人的2连胜。我们先休息一下，再来进行球评时间。